我不需要你替我挡酒。哎，不识好歹的人，我真的见多了。之前还没有人能超过你。替我挡几杯酒，假装关心我的身体，你以为我就能原谅你当年做的事情吗？你烦不烦啊，新奇？你打算这辈子你都活在回忆中吗？对，我就是不打算原谅你。只要我不原谅你。 你就没办法原谅你自己。行，我跟你说，你最好一直恨着我，这样你这辈子都没法忘了我。你总说我骗你，是，但我那是在保全你的命啊！你知道有多少次我想告诉你真相吗？我甚至我好几次我已经说了，是你没有听。 行，我说什么你都不信，但是我还是要说，我不欠你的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当年你躺在病床上，连医生都不知道你能撑多久的时候，是我一直陪在你身边。 我每天跟你讲话，我给你捏塑铁的日记，我就是希望你能撑下去。我知道你有一天醒来之后，你一定还是会恨我，但是我就是没有办法看你。 可是我醒来没见到你，但是因为你是说的，你说你这辈子你都不要看到我。从今以后，我跟你没有任何关系。滚！新奇，我真的挺想问问你的，我对你的感情是真是假？你就真的不知道吗？ 他喝多了，没事吧？赶紧送他回家。好。哎呀，怎么了这是？走回家。难受。你知道有多少次我想告诉你真相吗？ 我甚至我好几次我已经说了，是你没有听。哪怕我当年那么的十恶不赦，但我对你的感情是真是假，你就真的不知道吗？ 不好意思啊，我来晚了。没关系，反正我也不着急。你能来，我就很高兴了。东西都收拾好了。嗯嗯。我是上辈子做了什么好事儿，遇到个你这样的呀？走吧，我带你去吃个饭，然后再送你回家。好啊，我来拎吧。不用，那我让病人拎包的。不，那也没有说女人来拎包的呀。 挺会体贴人啊，嗯，那行吧，我扶你吧，来，走，好，慢点啊，哇，挺壮啊你，还行，慢点啊，慢点，哎，小心，好，来，我扶你，来，慢点啊，哎。
不是故意的。没事儿。我是说，我不是故意占你便宜的。这句话应该是我说，毕竟你是女孩子。啊，女孩子。不过，咱们能不能先起来？哦，对，来，我扶你。啊，谢谢。嗯，你是运动员啊？哦，是。大学的时候我是省游泳队的，不过后来遇到瓶颈就退役了。现在呢，我是一名游泳教练。哦。我觉得现在也挺好的，反正我喜欢游泳，在哪游不是游啊？你真是我见过心。嗯。我是说，知足常乐的人。啊。哎，这是你小时候吗？嗯。旁边这个女孩是谁啊？我姐姐。那她现在在哪儿啊？她去世了。嗯，对不起啊。没关系，我跟我姐姐小时候就已经分开了，这些年我一直在找我姐，两年前我才知道她已经过世了。嗯，那你家里人呢？你爸妈？我早就已经没有爸妈了，我都跟你说过我是一个人了。没关系啊，你现在不是，你现在不是已经遇到我了吗？以后有什么需要帮忙的，尽管跟我说，我随时都可以帮你。你要是有空就多来看看我。我呀。我当然没问题了，你随时叫我呗，有什么需要的。你尽管跟我说。谢谢姐姐。不客气。嗯。